在这一边我们要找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， 然后它经过一个点，然后它 parallel to 一条 given line。 So 在这一边我们要知道，就是说我的那个straight line 的 equation 呢是 y 等于 mx 加 c， y 等于 mx 加 c 这样。 OK， 然后在这一边呢，它就告诉我它的这一条线跟这一条线是平行的。 OK， 然后它是平行于 AB， 然后经过50。 So 在这一边呢，我的这个 gradient， 我的 gradient， 我这条 line 会是等于 gradient of AB， 然后我的 gradient of AB 是减2。为什么的 gradient of AB 会是减2呢？因为我们的 y 等于 mx 加 c 里面的 m 呢是它的 gradient， 所以我的减2是它的 gradient。 所以我的这一边呢，它就有 y 等于减 2x 加 c， 它经过的是 54P 这个点。OK， so 就是说我的 x 等于5的时候 y 等于4，所以 x 等于5，然后 y 等于4放进去，所以我就有4等于减2乘5加 c， 然后4等于减10加 c， 然后我的 c 等于4加10等于14， so y 等于减 2x 加 14， y 等于减 2x 加 14。 OK， 这一个就是我的答案呢，这一个 c 等于14这一边这样。OK， 好，所以 y 等于减 2x 加14。好，下面这一边他说他 parallel to 这一个，然后经过 g， 所以在这一边我把它换成 y 等于 mx 加 c 的 pattern， 我才能够找到它的 gradient。 所以我的这一个 3y 等于减 2x 加12，然后我的 y 等于减 2/3x 加4，怎样拿到的呢？我全部一起除 3， OK， 减 2/3x 加4。所以在这一边我就可以知道我的 m 是减 2/3， 因为 y 等于 mx 加 c 嘛，所以我的这一个它的 gradient e 是等于减 2/3， 然后我的 gradient for 那条线呢会是等于 gradient e 等于减 2/3， 然后 y 等于减 2/3x 加 c， 然后它经过的点是 g68。 OK， 68就是说我的 x 等于6的时候 y 会是等于8，6放进去，8放进去，所以我就有8等于减2/3乘6加 c， 然后在这一边我就326减 4， 所以8等于减4加 c， c 等于8加4等于12，然后我的 c 等于12这一个我可以放进这一边里面。 OK， 然后我就拿到了那一个什么 y 等于减2/3x 加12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， y 等于减 2/3x 加12。